老头子我真服了，春秋读得好好的，掌门师姐非让我去收弟子，这上哪去忽悠人啊。西北玄天一朵云，乌鸦落进了凤凰群，满桌都是英雄汉，谁是君来谁是臣。咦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你眼瞎了，快把身上值钱的东西交出来。哎呦，二位小友，你们可知在下是谁？我管你是谁，我告诉你，这是冬瓜村，我就是冬瓜村一霸爱摸鱼，可是虾人不眨眼的。没错，我大哥超凶的，他天天 K 针，一天不 K 浑身难受。对，我就问你怕不怕。怕，难道有我的师姐可怕吗？李明如，你天天躲在洞府中喝酒睡觉看春秋，要不然就是去偷看其他分脉的女长老洗澡。你看你整天摆烂，你摘新一脉足足20年没收新弟子了，今天就你下山去收弟子，收不到就不用回来了。想想自己离开峨眉已经过去快2.5个时辰了，想必师姐的气应该消了。女人嘛，每个月总有不舒服的几天。沐浴小友，你们为何在此地寻人拦路打劫？因为我们牛叉。那你们爹娘不管你们吗？俺们爹娘去世了，我们是专业在村子里做混混的，我人送外号冬瓜村二霸爱小玉。天地不仁，当以万物为刍口，这兄妹俩倒也是对苦命人，看他俩的样子，或许是因为小小年纪没了爹娘才装腔作势的吧。爱也好，本座李明如乃是峨眉斋新一脉的长老，此次见你兄妹二人身世凄惨，故愿收你二人为徒，入我的眉门下，你们可愿意？呸，净吹牛，我告诉你，我爱摸鱼。救命啊。在凡人面前显摆灵力就是爽啊，怎么样，知道本座的厉害了吧？神仙老爷饶命，小玉再也不敢了。你要干嘛？事情都是我爱摸鱼一个人干的，跟我妹妹无关，有什么事你冲着我来。心性倒是不错，是个好哥哥，爱摸鱼，贫道有意收你们兄妹俩为徒，你们可愿意？你是说你想让我们跟你混？我一个峨眉上仙招收弟子，愣是被你说的跟帮派收小弟似的，贫道是要收你们为小弟，不对，是徒弟。所以你以后就是我们老大了？不是老大，是师尊。那可以填饱肚子吗？峨眉是神州六大仙门道宗之一，立足神州大地已有万年之久，是一等一的仙家福地。师尊您真厉害，这么快就收到弟子了。妙心，这两个孩子以后就是你的师弟师妹了，你要好好教导他们。师尊放心，徒儿知道小师弟小师妹一定是师尊千挑万选出来的好帽子，定会认真教导，绝不辱没我们斋心一脉的名号。我这是在哪儿？你兄妹二人今后就居住在这里，跟随你们的师姐好好修炼，不可惹是生非，否则为师定不会轻饶。这就跟自己的掌门师姐交差，然后好回洞府继续观赏春秋。师弟师妹好，在下宅心一脉李妙心，今后就是你们的师姐了。姐姐你好漂亮啊，我叫爱小玉。小玉你好萌啊，那小师弟你叫什么名字呀？女人，你没有资格问我问题。阿豪可爱，走，师姐先带你们去山石房用膳。女人，这里为啥一个人都没有？小师弟你要叫我师姐，你不叫我师姐那我就不理你。师姐。嗯哼，这就对了吗？咱们是峨眉中的宅心一脉，这整座宅心峰都是咱们的，但由于师尊他老人家太懒了，也不爱招弟子，而且宅心一脉本身也比较特殊，所以就导致咱们整个宅心就只有两个弟子，一个是正在闭关的大师兄，第二个就是师姐我，当然现在还多了你们俩。看来自己和妹妹认的这个老大不靠谱啊，以后得带着妹妹换个老大了。那我跟我妹妹来了你们这儿每天都需要干些什么？你们俩年纪还小，先去宗门的识字堂学识字，然后会学一些基础的修行理念，偶尔也需要做一些力所能及的杂物活。大姐姐，我们是跟你学嘛。识字和学习修行理念
都是在宗门跟其他分脉的内门弟子一同学习的，只有你们达到凝气境之后，才会由师姐来传授你们摘星一脉的本事。懂了，就跟在村里上学堂差不多。三人边走边聊，没过多久就来到了膳食房。这里就是用膳的膳食房了，师弟师妹以后饿了可以直接来这里用膳。师姐，你不是说咱们摘星一脉没多少弟子吗？那这些人是谁？他们是德梅的外门弟子，平时居住在山下，德梅九脉十峰，每一峰都有大批外门弟子。姐姐，那些人好像都很怕你。因为咱们是内门弟子呀，德梅等级森严，除非天赋绝佳，否则所有人都是从外门弟子开始做起。而外门弟子只有在每年的宗门试炼中取得前三名，才能晋升为内门弟子。那我和我哥哥是外门还是内门？你们是师尊亲自收的弟子，直接就是内门的。自己果然是做老大的料，起跑线就比别人高，直接就是内门弟子，哇哈哈哈哈。师弟，虽然你是内门弟子，但也不能贪玩哦。从明天开始算起，如果你一年内无法进入凝气境，即便你是师尊亲自收的弟子，也会自动降级掉到外门的。喵星师姐好。侯三儿，这两位是爱摸鱼师弟和小玉儿师妹，都是我师尊新收的弟子，以后你好好招待，切不可怠慢。外门弟子侯三儿，见过爱摸鱼师兄，见过小玉儿师姐。小伙子不错，以后你就跟我了，来叫大哥。大哥。不错，以后你就跟我混，要是有人欺负你就报我爱摸鱼的名字。去打几份零食送到我厢房来。得嘞，三位师兄师姐请。师姐，零食是什么？零食呢，就是用灵气灌溉的食物，长期食用对我们修行是大有好处的。外门弟子每月享用零食只有一餐，而内门弟子每日可以享用一餐，另外超过数量的需要用贡献点兑换。那贡献点又是啥？贡献点就是你为宗门做的贡献，我们修行之余可以去给宗门做任务来获得贡献点，到时候就可以兑换自己想要的零食了，法器啦，功法之类的。妙心师妹，我听说你们摘星一脉时隔20年终于收得两位弟子，师兄我特地过来看看是怎样的天骄才能入你们摘星的法眼。赵师兄，我师尊招收弟子还要让你看不成？不，师妹你误会了，我们九营一脉的师兄弟只是比较好奇，所以带师兄弟们过来找长见识吗？东方丹，师兄我在。这是我师尊新收的弟子东方丹，天生土灵体，五行灵体中的土灵体，九营一脉居然收了这样一位天骄。小丹啊，这两个都是跟你同一天拜入峨眉的师弟师妹，快去打个招呼。我是大越国宰相之子，天生土灵体东方丹，你是何人？这帮人明显就是来欺负人的。我是你爹。